我们都说稀土是中国大陆手上核武等级的战略物资，但非常非常怪的一件事是，刚刚出炉的这份中美的贸易协定里面居然有这么一条，中国大陆要跟美国购买两项美国根本没生产的稀土。哎，怪了，中博，它这个背后中美两强各自怎么盘算呢？这简直太阴谋了吧！你说中国大陆它可是稀土储备量最高的国家，结果你现在2000亿的清单，你要跟美国川普买，啊，美国也愿意卖啊。然后更妙的是，他要买的这个抗跟乙，那美国又没有，那奇怪 了，我最大量跟你一个没有的国家买一个你没有的东西。好，我知道大家听了母萨萨，我告诉你，其实这里头真的是阴谋各自盘算。来，原来啊，是这样子，川普认为虽然你要买的稀土里面的抗跟乙我们美国没有，但我小老弟澳洲有啊，加拿大有啊，所以你跟我买是不是就有钱来了？那我是不是就可以拿这些钱拿去撒到澳洲跟加拿大，扶持我这些小老弟，对不对？还有我美国也有哦，只是我美国现在没什么钱开发哦。那你钱一来我就到位，我就可以开发啦。那好啦，以后我的稀土我美国、澳洲加上加拿大不就一条龙？我都不用再看你中国大陆脸色啦。好，那这样子中国大陆干嘛要中计？我干嘛要给你钱，跟你买，然后扶持你的稀土产业？他图什么呢？因为中国大陆发现2000亿的清单不是两年吗？可这两年你这些中油的加工产业，绝对上不了台面哦，还不是要到我中国大陆加工？所以我中国大陆到时候买到的这些抗跟乙是我来加工的，然后再自己买回来，何乐不为？好，但是俊相，你要晓得啊，这些东西虽然，稀土好像是中国大陆的最厉害，对不对？对。那美国好像也因为这样子使用了一些计谋来迎头赶上，但有一个最关键的东西，中国大陆竟然领先美国快30年。你说这个战略物资稀土比它还更珍惜更重要的技术是在中国大陆手上？我想讲的是，美国大概想追都追不上了。怎么有这种东西叫雷射晶体？而雷射晶体它有90%的需要，就是我们讲市面上你看到雷射晶体有90%雷射晶体竟然都要用到稀土，那恐怖咯。稀土掌握在中国大陆手上，而稀这个是个王牌，而王牌中的王牌雷射晶体又中国大陆领先美国快30年，26年。是，来，什么叫领先26年这个概念？1990年，当时中国大陆研究出 KBBF， 叫做氟代硼皮甲酸钾这个晶体。我要来用一个简单白话来跟观众朋友讲，什么叫做雷射晶体，什么又是 KBBF？ 雷射晶体啊，它就是，我这样讲，电脑不是有 CPU 吗？能够加速电脑的运作吗？是不是？而雷射武器，就是你看，你跨年你看到雷射光，那只是光。可是如果你看到那个打仗在咻咻咻的那种雷射武器，星际大战你看到那种雷射武器，那些能量是怎么被放大成这样的？靠的就是雷射晶体。而这 KBBF 这个雷射晶体是目前世界上公认最好的雷射晶体。那这样开始有这个风了。如果它可以领先美国26年到30年的话，我们现在不是讲美中贸战打完之后打科技战，科技战的下一步对就是军武战，决战雷射武器，军武战、航太战、卫星战、通讯战。好啦，我先跟各位讲哦，这样的雷射晶体最好的，中国大陆1990年就研究出来了，它可以让雷射武器的寿命增加，能量增加。就美国想买，中国大陆禁止不卖。那时候禁运不是美国对别人禁运，是你中国大陆对美国禁运哦。封锁了它20年，后来美国在2009年才撑不动美条啊，他开始研发啊，2016年研发出来了，可是呢，还是没有中国大陆的来的厉害。中国大陆有雷射晶体多厉害，雷射武器多厉害？来，2017年阿布达比的防务展，中国大陆推出了这套沉默猎人车载雷射武器，哇，让全世界哗然。你知道这套雷射武器啊，它大概是50千瓦到70千瓦的功率，什么概念？一般美国现在驱逐舰用到的也才30千瓦，我领先你2倍多。是，然后它可以打到1.6公里外，把飞机给打下来。好，打飞机其实不重点啊，我告诉你啊，你知道各国的防空系统需要打人家什么导弹吗？需要打人家什么飞机吗？我现在等于防空系统以后，我靠雷射咻咻咻，我就把你射过来的飞弹跟飞机拒你于千里之外啦，炮弹都省了。对，这种防务系统厉不厉害？所以防务展嘛，好，2015年，中国大陆公布了神光3号。我告诉你，神光3号代表它还有1号跟2号，3号已经是什么？3.0版。这3.0版的雷射防务，它竟然可以做到3000公里外把飞弹打下来。刚刚讲1.6公里，太惊人了。现在已经到3000公里了。3000公里是什么概念？那个能量要多大？1000万亿瓦。
就是1000兆瓦的意思啊。好，我想讲的是，你这延伸到什么了？你这不就等于延伸到你洲际飞弹打过来，我也不要把它打下来吗？还有卫星，你记不记得2005年中国大陆曾经做过一件事，就像你记忆犹新，他利用雷射一直慢慢的照你的美国卫星，把你给弄瞎了，还记得吗？所以以后如果真的中国大陆这个神光三号研发当中真的能够上轨道，他以后可以把你美国的卫星全部搞掉啊！好，再来看大家最关心的逆中战机，歼二十最主要的敌人 F22。F35他可能还不放在眼里哦，那你 F35是不是在日韩有很多？结果歼20的作战半径2000公里之外，日韩是不是被南光寄来了？结果歼20对到你 F35 已经不是他的对手了，可是他上面还多了一个东西，让你不是对手的对手了啊！据说他们现在要装的可能就是大概1100千瓦的雷射武器。几公里外我就把你打掉了，我还要什么近距缠斗？我还过来要机炮？好啦，他的对手可能 F22 都要传你弹了哈。美军在伯克级的驱逐舰杜威号安装了固体雷射武器，各位，他曾经成功的打掉了一架无人机。哟，这个也是个开始，但因为功力的受限，来30千瓦。这个要装的是100千瓦，这个已经有50到70，而这个最可怕了，这个有100兆千瓦，也就是1000万亿千瓦呀，1000万亿瓦，对不起。好，那俄国呢？俄国啊，这可是普丁在国情演说的当中公布出来给国人看的，给俄国人看的，叫做佩列斯韦特。他为什么要在国情咨询的时候播放给拿出来秀给俄国人看，秀 muscle？ 那不要以为只有中国大陆领先美国，然后美国是老二，中国大陆是老大。我没吭声，你当我们也有啊！我告诉你啊，好啦，可是我想讲的是，刚刚一路讲下来，一个中美贸易战暴露出，原来中国大陆的雷射武器已经领先美国将近30年。经济战的背后，最恐怖的还是国防战。